大胆的宋慈！你身为朝廷的4品命官，为一己私欲，你就庇护罪犯，枉断公案，追杀无辜，实乃鬼迷心窍。今日吴某要将你暂时拘押，待我奏明圣上，再做定夺。吴苗水，你以为我不敢吗？前几日我吴某已经在这抓了一个2品大员，今日抓你这个小小的4品提刑官，我何惧之有？来啊！你敢！把这个贪赃枉法的宋慈给我绑了！闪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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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末将率御林军奉圣命而来，有要事相告。石大人切勿轻举妄动，以免伤及无辜。何事惊动了圣上？派着大队御林军到我石府，所问何罪？石大人，末将奉命带你去见圣上，其他的一概不知。来呀，护送史大人前去见驾。这为什么会是这样？走！为什么抓我？我到底犯了什么罪？你为什么抓我？史大人，你犯了什么罪，自己心里清楚。末将只是奉命行事，多有得罪了。带走！走！你走！太不像话了！停！大人，走，快走！我不服！走啊你！岂有此理！不像我！走！这位将军，史大人犯了什么事啊？去，这没你的事儿。驾！告我杀人？谁这么狗胆包天，竟然诬陷到我的头上？史大人息怒，你容我把那个上告的人传上来，你们当庭一对质，3言2语把事情说清楚了，不就完了吗？传唐二宝。唐二宝，果然是这狗贼。好啊，我正要找他呢。小民唐二宝叩见青天大老爷。堂下的可是击鼓告状之人？正是小民。起身回话。谢大人。有什么冤情你就当堂讲吧。小民告的是当朝2品命官兵部侍郎史文俊，就是他。你这个无耻的小人，竟敢跑到这临安府来告刁状！看我不给你杀头剐心，剁成肉泥！史大人，你且听他说完。唐二宝，史大人乃是朝廷的2品大员，请来一趟不容易。有什么话你就尽快当堂讲。大人，小民乃京郊人士，为了寻找失踪半年的表妹，来到京城，得知表妹被歹人卖至石府，充当奴婢，处境十分艰难，所以小民想方设法混入石府。没想到，这兵部侍郎史文俊，他身为朝廷大员，竟是一个好色之徒。他将我表妹，他将你表妹如何？我表妹，她生得如花似玉，被这好色之徒史文俊看中，他调戏不成，竟强行把我表妹奸淫。可怜我那苦命的表妹，竟成了这好色之徒的泄欲之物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啊！老爷，老爷别这样！别怕，老爷喜欢你啊，喜欢你。老爷，来吧，老爷，别！芳儿，
别生气啊！给，拿着，我走了。你这无耻的小人，竟然如此胡说八道！哎，史大人，史大人，请坐。有理不在声高嘛，你且让他说完，你再辩解不迟。唐二宝，你继续说下去。我可怜的表妹落得如此惨状，我就是豁出命，也要把她救出火坑。昨天夜里，我约表妹偷偷溜出石府，想从后门逃走，谁知惊动了家丁，他们大喊大叫。史文俊、闻讯提剑赶到，他不由分说，提剑便刺，一剑把我表妹刺倒在地，鲜血直流，顿然他是命丧黄泉。我一看大事不妙，趁机逃走，这才保存了小民的性命啊！你是说史大人把你的表妹刺死了？你这无耻的小人，竟然如此胡说八道！你真气死我了！史大人，史大人，你别发火，别生气嘛。究竟事情如何，也不是他一个人说了算的，需要你们二人当堂对质，而且还要查验证物，本官才能做出正确的判断呢。史大人，刚才唐二宝所言对与不对，你且辩来，让本官听个明白，我好明鉴呢。啊，吴知府，这唐二宝本是个泼皮无赖，昨夜他混入府中，勾引婢女小凤，随其外逃。小凤不从，高声呼救。石某闻听之后，提剑追去，可不料情急之中，长剑落地，而后小凤身受刀剑之伤，流血不止，倒地身亡。我想，定是这狗贼乘机夺剑杀人灭口。石某已经派人四处捉拿这泼皮无赖，不想他竟敢到这临安府来告刁状，贼喊捉贼，实属可恶。我真恨不得将他剁成了肉泥。史大人，这案子就奇怪了。刚才下官听了你们二人所述事实，有两处不清。这其一，唐二宝说小凤是他半年前被拐卖的表妹，可你史大人却说小凤是从小在夫人身边长大，亲如一女。其二，唐二宝说小凤是死在你史大人的剑下，可你史大人却说小凤是死在唐二宝之手，这倒让本官糊涂了。小凤是我的表妹，被那好色之徒史文俊糟蹋，又惨遭杀害。知府大人，你一定要为小民做主，秉公而断呐！吴知府，这唐二宝恩将仇报，勾引我家婢女，害她性命，一定要将他严惩法办，以儆后人。你们全是自说自话，这倒让本官左右为难了。唐二宝，本官问你，小凤是史大人的心爱之人，他为何狠下心来把小凤杀死？你要给本官一个理由。悦而不得，恼羞成怒，所以才操剑杀死，这难道还不是理由吗？这倒算是一个理由。史大人，下官斗胆问一句，唐二宝携起小凤逃离石府，这可是真的？对，果真如此。那他为什么又要狠心的把小凤杀死呢？这我怎么知道？史大人，下官再冒昧的问一句，唐二宝是何等身份的人？他如何进得了石府呢？以言下之日，
我建议卖柴农夫厄晕在地，即可交迫，我便动了好心，将其收在府中做事。哪知他恩将仇报，反咬一口。我真后悔当初不该发此善心。史大人，这下官又要问了。唐二宝原来是一个以卖柴为生的农夫，你史大人是出身世家，刀枪剑戟斧钺钩叉样样精通，而且您驰骋沙场几十年，何至于让一个卖柴的农夫夺得手中之剑呢？好了，我昨天晚上喝醉了酒，失手落剑。哦，是酒喝多了，一时失手。对，那史大人会不会也是一时失手，杀了小凤呢？不，我绝没一时失手杀了小凤，不，绝无此事。史大人，你再好好的想一想，小凤之死到底是何人所为？或许是史大人知道小凤逃离石府，一时怒起杀了小凤呢？我呸！吴知府，你如此这般绕来绕去，最后竟绕到我的头上，是何用意？不，史大人，我没有时间在这里跟你玩嘴皮子功夫，赶快把这刁民绑了治罪，马上送我回府，我还有重要军务要办呢。哎，史大人，此案马上便做了断，请您给下官一点面子。稍后片刻。吴知府，你给我好好的断案，如果再敢如此胡乱盘问，小心我把你这临安知府的门拆了当柴烧！史大人不要误会，下官也是想快些把这个案子做一个了断。可是你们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，你叫我怎么断呢？案情如此简单，还要什么证据？大人，小人还有重要证据。你有证据？快讲来。大人，我表妹曾对我说过一个天大的秘密。她说史文俊私通敌国，他与敌国私下有书信往来，他们暗中商议，待到时机成熟，便与敌国联手灭了大宋朝廷。你大胆小民，你竟敢如此胡说八道！看我不先把你灭了再说！哎，史大人，息怒，请坐。大胆唐二宝，你说史大人私通敌国，你可知此话的分量？私通敌寇，那可是滔天之罪，口说无凭。你有什么证据？我有证据，史文俊私通敌国，他身上藏有进出敌国的铜腰牌。我与表妹逃走的时候，我表妹偷得这块腰牌，还偷得史文俊写给北方敌国的那封书信，二物就是证据。你有腰牌，有书信，史大人可有此事？鬼话连篇，有何证据啊？你让他拿出来！你让他拿出来！你吴知府想看一看，我石某人也想见识见识。唐二宝，如果没有此事，我将以诬告罪重重责打你50大板，再判你坐10年的牢。你可知深浅？如果你现在把话收回去，本官还可以从轻发落。此事确凿无疑，小民绝不收回。那史大人说了，他要看一看这2个证物，你可拿得出来啊？就在小民的包裹里。快，把包裹打开，本官要细细查验。
在。把这个叛国逆贼史文俊给我绑了！是你，吴苗水，你敢抓我？对不起了，史大人，只好先让您委屈一下，在大牢里面先待一阵子，等我禀明了圣上，再做定夺。来呀，在，给我把他关进大牢！是你这吃屎的狗官！走，你这吃屎的狗官！大人。什么事儿啊？大呼小叫的。大人，史文俊，兵部侍郎史大人犯重罪，关进大牢了。什么罪啊？关进大牢里？师傅的一个婢女被杀，史大人牵涉此案。现在师傅前后门紧闭，外面有御林军把守，不许人随便进入。一个婢女被杀，也至于调动御林军，把一个2品大员关进大牢里了？大人，你知道审理此案的新任临安知府是谁吗？谁呀？原太平县的知县吴苗水。啊？这个刚愎自用的家伙，不是被贬到边远的地方去了吗？怎么又会高升到京城来任临安知府呢？这要是谁落在他的手中，恐怕有口都说不清了。不对，这个案子有蹊跷，事关人命，我们京畿提刑司怎么也得过问一下。大人啊，史文俊是被御林军抓去的，可见临安知府是得了圣命，在这里审理此案。你如果想要去的话，除非有了圣命，才有权介入此案了。我你是谁？本官是见过这副铠甲的。宋大人，这副铠甲不但你见过，整个京城的老少都见过这副铠甲呀。你是史大人家的家眷？正是。你今天来找本官，不是让我来欣赏这副铠甲的吧？宋大人，请。你这是何意？宋大人，这不是一般的铠甲呀，这是我家老爷的威风。现在我家老爷落难了，他也真正明白了，这威风，并不是披在身上的威风啊，而是与人为善的德行啊。所以我家老爷从狱中传出话来，让老奴把他的威风放在宋大人的脚下，请宋大人踩他而过呀。你家大人出什么事了？宋大人，从我家老爷的尊严上踩过之前，我是不会说的。看来你家大人确实是出了事儿了。哎呀，宋大人，你踩呀！大人，你快踩呀！看来本官是非占这个便宜不可了。哎呀，宋大人，救命啊！宋大人，我家老爷从牢里带住这血衣冤书，他说冤甚似海，有口难辩，唯有请宋帝星出面，才有可能审理清楚，救得石府满门109条性命啊！求宋大人开恩，救救我家大人！
救救我们师傅一家老少吧！这于理不通。既然此案是由婢女被杀引起，不知吴大人可否去检验过尸体？哦，小凤的尸体，她还在府内摆着，他临安府并没有派人看过一眼。他根本就没去过现场。没去啊，因为我们石府的前后门都有御林军把得严严实实，不让我们随意外出。我是趁着黑夜从阴沟里爬出来的呀。这个吴苗水还是用的太平县的那老一套手法啊。我们石府上上下下都说，只有请宋大人出马，才能救得我家老爷，还他一世清白呀。老人家，这是一起钦定的要案，宋大人不过是个提刑官，就算是有心相助，也插不上手啊。是啊，哎，你们为什么不多请几个朝中重臣，向皇上请命重新审查此案？说不定还有好的转机呢。不瞒你们说呀，我为救我们家大人，我找过好几位朝廷的重臣，但是他们有的闭门不见，有的是一语回绝。他们说的话阴冷刺骨，简直不带一点人味儿啊！我无言回复，向夫人复命，想到平日里听街上百姓说，宋提刑嫉恶如仇，断案如神，这才来到提刑司求见宋大人。宋大人，你就开个恩吧。老家园，这样，我们先去石府，悄悄打探一下，然后再奏明皇上，请命侦查。夫人，夫人，大人去了石府了。你的意思是，他擅自卷入史文俊的案子？夫人，我担心大人这一去会惹上什么麻烦。就这儿。哎，大人，我先钻吧。宋大人，真是难为您了。史夫人，吩咐下去，小凤的尸体不得移动，不得入棺，不得打扫现场，不许任何人走近。站住！你有何事？请通禀一下，我有事要见公主。带她去见公主。走，咱们还得去看看。大人，没有圣命，您是不能去的。什么圣命啊？你以为皇上会让我一个4品官去断2品官的案子吗？当初不就是因为有了圣旨，您才进的京城吗？算了算了，别提这事儿了。老这么拖下去，会贻误断案时机的。宋词听旨。快，大人，快接旨啊！哎呀，宋词接旨。宋词听旨，提点京畿刑狱宋词，即刻进殿。臣接旨。圣上传我侍卫兵部史大人的案子吗？去见了圣上不就知道了？快准备官服。赵捕头，备轿。备什么轿？骑我的马吧。这合适吗？有什么不合适的？快！今日宣你上殿，知道为何事吗？启禀圣上，臣身为京畿提刑，我想圣上宣臣上殿，应该是和审案查凶有关吧？我问你，私通敌国，暗通书信，又强暴施虐，枉杀无辜，该当何罪？启禀圣上，大宋刑律明明白白，私通敌国，杀无赦。哎，
圣上，宋提刑只是4品，他哪知道朝中议事牵涉到国家安危呀，兵营稳定，民心所向，望圣上听他的话要三思啊。宋提刑上殿面君，说话要思量啊。是，冯大人。启禀圣上，各位大人，刚才圣上所问，是关于史文俊私通敌国、枉杀无辜一案。那么大宋刑律确实如此，其罪不赦。但是圣上，臣以为此案案情尚未查实，所谓私通敌国、枉杀无辜，恐怕证据也不确凿。圣上，臣以为此时朝议杀与不杀，为时尚早。什么？尚未查实案情？临安知府吴苗水，圣上，臣在。史文俊一案，你确信查实清楚了？回禀圣上，微臣已将此案查得一清二楚。史文俊私通敌国之罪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不可抵赖。微臣愿以头上的乌纱担保，此案绝对没有错判误断。吴大人，吴大人，数年前你审理太平县一案的时候，宋某记得你也曾说过，类似于用头上的乌纱做担保的豪言壮语。诸位大人，结果又如何呢？还不是错判误断，丢了乌纱？怎么，才几年不见，好不容易把这顶乌纱帽捡回来了，又要拿来做担保了吗？宋大人，你我是此一时彼一时，你何必在圣上面前揭我的短呢？我们现在是同朝为官，你多少也得给我留点面子嘛。吴大人，不是宋某不给你面子，此案有明显的疏忽与漏洞。各位大人，吴大人既未核查事实，也没勘察现场，只偏信一个人之言，就断定史文俊叛国通敌、枉杀无辜，如此匆匆结案。圣上，臣以为如此审案也太不拿朝廷重臣的声誉和身家性命当回事了。圣上，宋大人，我有确凿的证据。刚才圣上已经亲自过目，而且诸位大臣都已经细细的查看，确认那通敌的书信就是出自史文俊的手迹。这还不够吗？至于说史府死了一个小丫鬟，在此案当中已经无足轻重了。单就史文俊私通敌国这一条，就能定他个死罪。吴知府说的有理，私通敌国，就是叛党逆贼，就要杀头。冯大人，杀不得，杀不得呀！圣上，臣以为刑狱之事莫重于大辟，大辟莫重于出情，出情莫重于检验。吴知府审案疏于核查，失之检验，证据尚显不足。如果此刻便判他个叛国通敌，圣上，于理不合，于情不容。臣以为，圣上应该三思而行，切莫妄杀无辜，铸成大错。薛爱卿，朕一向非常看重你的意见，怎么今日朝上你一直没有开口？此案是不是很难决断呢？圣上，史文俊一案确实难以决断。臣以为史文俊犯有通敌之罪，有枉杀无辜，罪重当诛。
但10年期几十年效忠大宋，为朝廷立下过汗马功劳，现已昏蒙老迈，难免一时糊涂，犯下大错，望圣上垂怜老臣，免其死罪，改为坐牢或充军。薛爱卿的意见，众爱卿以为如何呀？当小班啊，你说这很难决断呀。这种事情各说各的道理呀。就是让我启禀圣上，宋慈以为史文俊一案此时便下结论，为时尚早。哦，依你之见呢？圣上，臣敢请圣上让宋慈担纲再审此案。如果史文俊私通敌国，妄杀无辜，绝不姑息；但是，如果有人栽赃陷害、诬陷忠良，也绝不轻饶。圣上，请您明断。你果真愿意担纲审查此案？皇上，宋提刑所言，臣以为有点道理。他愿意再审，也表明他对大宋的一片忠心呢。望皇上能恩准其愿，我看是必有良效啊！啊，薛爱卿，对女婿之言，你如何是说？圣上，圣上，宋慈要为查案出力，应念其一片热诚，准其参与审案。但是只限于审验知府婢女被杀一事。薛爱卿，一个案子还能像切西瓜似的切成2半吗？臣以为可以。冯御史为朝中重臣，深谋老练，应担任此案的主审。宋慈和吴知府担任副审，协同将此案查实查清，断个明白，以服天下臣民。望圣上酌情定夺。大人，哎呀，那是宋提刑的职责，你我就不必过去了。不要过去，哎呀，说不定还能帮帮宋提刑的忙呢。不必了，你我还有好多事情呢。走。全身只有一处刀伤，刀口1寸2分。背部没有贯穿刀痕，刀伤伤及脾脏、肾脏，流血过多致死。刀口上宽下窄，凶器是在哪儿呢？快！大人，大人，史文俊的剑取来啦？正是。冯大人，你看，这上面却有大片的血迹啊！果然有血迹，此剑便是凶器哟。哼，这就好了，这就好了。
既然政务已经查实，那么持剑杀人者必是史文俊无疑。冯大人，既然人证物证俱在，那还验伤口做什么呀？哎呀，此剑不同寻常啊，史文俊的祖传之物啊。史家3代俱为名将，此剑随主人久经沙场，斩杀敌虏，历经沧桑，锋利无比哟。没想到此剑到了史文俊手上，竟用它刺杀一个无知少女，铸下大祸。可悲啊，可叹哦！嗨，方大人，感慨之词就不必多说了。现在最重要的是要把这件证物保存好。大人，哎，我来，你下去吧。是。千万不能把这上面的血迹抹掉。哎，我来。等等，这个老太婆来干嘛？两位大人，这是宋大人请来的接生婆。走。方大人，这宋大人不是开玩笑吧？师傅那个小婢女早就死了，请个接生婆来给死人接生啊，这可笑。吴大人兴许已经忘了，老夫可是记得清清楚楚啊。吴大人审案笔录中，唐二宝称，史文俊对婢女小凤调戏引诱不得，将其强行奸淫占为己有。宋提刑请接生婆来检验其是否如唐二宝所说的已经失身。倘若仍是处女，那唐二宝的供词就站不住脚了。是吗？还有这种手段？宋提刑办案手段多多，要想在这方面欺瞒他，行不通哦。阿婆，你懂得怎么做吧？知道，以往也曾做过此事。啊，来。据老夫以往经验，系处女无疑，不会有误。不会有误。宋大人，哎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啊，如果说小凤仍然是处女，我倒觉得有可能。但是如果说小凤不是被剑所刺死，而是被短刀所伤，你有何依据呀？二位大人请看，此剑长3尺，血污深及大半。如果是剑伤下腹的话，那必然是前后贯通啊。现在小凤下腹只有1个伤口，这不是一目了然吗？那宋大人，这剑上的血污又从何而来啊？很简单，两位大人，剑落地，血流至，便有血污，这不是什么疑难的问题。宋大人，你看你撅着屁股趴在地上，像小孩看蚂蚁打架，那么仔细认真，你找到什么了？
唐二宝，大人，这便是小凤被杀的地方吗？是大人，你没看那边还有血迹吗？当时只有你们3个人在现场是吗？是，好像是。小凤是自愿与你一同外逃的是吗？当然是，不然的话，他怎么会跟我出来？难道当时你就没有与史文俊2人争相拉扯小凤，让小女子左右为难？嘿，没有。宋大人，小凤儿没有为难，她一心想跟我逃离苦海，哪有为难之意呀？这史文俊那恶徒追赶过来，拔剑便刺。史文俊刺杀小凤是你亲眼所见？是小民亲眼所见。那天，我们逃到这里，想从后门逃走，谁知道越急，越摸不着门栓。就在这时候，史文俊闻讯赶来，破口大骂，提剑便刺。先刺我，我避开了；他又刺小凤儿，小凤儿躲闪不及，被他一剑刺倒在地。当时那血淋淋的场面，我看的是清清楚楚。可怜我那表妹，才16、17岁，一朵鲜花刚刚绽出花苞，就让史文俊那狗贼给杀死了。桑大人，你听听，这案情不是已经很清楚了吗？好个唐二宝，果然是伶牙俐齿，把案情说得滴水不漏。但是有几个问题，宋某想要请教你。既然你说小凤是心甘情愿跟你出逃，而且史文俊并未拉扯，那我问你，为什么小凤的尸体衣裳被扯开一半，而且发髻散乱，簪子跌落，还有几缕青丝，这作何解释？这我，你口口声声说史文俊亲手杀了小凤，那我问你，那天晚上可有月光啊？我记不清楚。那我来告诉你，4月23那晚有一弯残月，但是2更天才出来的。你说子时的时候你们出逃，时间可对不上啊。况且没有月光，更无火烛照亮，你是如何看见史文俊刺杀小凤那场血淋淋的场景的？我是不是当时有石府的人追来？他们举着火把，或是一剑刺来呢？当时我又急又怕，我只看见史文俊提剑来追赶我们，要杀我们。小凤被刺杀的时候，当时有没有别人，我不敢确定，反正逃脱不了石府的人。难道就没有意外？比如说你仓皇之中误伤小凤？哎，大人，你胡说！我杀他干嘛？我凭什么要杀我表妹呢？你这是在开玩笑吧？开玩笑的是你吧，唐二宝。小凤长于石府，尽人皆知，而你却说是半年前被拐走的表妹。我问你，你家住哪州哪县？家中还有何人？你口口声声说自己是靠打柴为生，你的手上可有老茧呢？啊，各位大人请看，他的手上可有老茧呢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怎么老替史文俊说话？你们官官相护，你分明是替他开脱罪名，这让我们老百姓还有说理的地方吗？我不跟你说了，我还有事儿。站住！你，大人，你没事吧？大人，宋慈，这个唐二宝怎么敢推你啊？啊，没事。宋大人，我没想到你如此弱不禁风啊！怎么一下子就倒了？这一下子推得好啊，说明唐二宝不是个简单的角色。嘿，我不明白，像宋大人这么审案子，还能不把证人审跑了？心里发虚才会跑，这说明对他的判断是正确的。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。赵捕头，
在。大人，怎么了？去把唐二宝抓回来。放心，他跑不了。来呀！在。大人有何吩咐？下池去。下池干什么？小时候摸过鱼吗？摸过。叫弟兄们来。好，弟兄们，跟我过来。弟兄们，听我说，下池子打捞，谁捞上来一个尺把长、硬邦邦、铁打的玩意儿，赏银10两。是。哎，宋慈，宋慈，这个荷花池跟这个案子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派那么多人下去，想摸什么呀？冯大人，莫急，等捞上来您就知道了。大人，我找着了。冯大人，我就知道有这么个玩意儿。大人，正是厨房丢失那把剔骨刀。你不会认错吧？错不了，这把刀是我亲手买的，上面还有王麻子铁匠铺的印戳呢。你看。所以说，这极有可能是唐二宝那天晚上随身携带的东西。冯大人，这也正好解开了小凤的刀口之谜。这小凤10有8九就是唐二宝杀的。听你这么一说，似乎有一点道理。可唐二宝为啥要杀小凤呢？是啊，宋大人，你要把唐二宝杀害小凤的理由说出来。客官慢走，常来啊！唐二宝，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客官，看你一脸杀气，不像是来喝酒的吧？我喝什么酒啊？我正在追捕要犯，你赶快给我让开！谁是要犯？一个短工打扮的男人，30来岁，刚刚跑进去的。不，我们呢这是开酒楼的，一天到晚都有酒客进进出出，30来岁的那就更不少见了。你不会都要抓走吧？我听你这意思，是存心不让我进去，是不是？没有，您呐，要是想进去喝酒，我们这儿恭恭敬敬的请您进去。您要是存心来捣乱，可就没有你进的门了。你知道我是干什么的吗？你先看看这上面挂的是什么招牌吧。你这不就是一家酒店吗？你看看我是干什么的。对不起，在下目不识丁，不认识你这块烂木头上写的什么东西。我告诉你，本大爷是京畿提点刑狱司宫门捕头，正在追捕要犯，你赶快给我让开！哟，提刑衙门，你们京畿提刑衙门管事的也不过个4品官吧？到了我们这儿连个进雅座的资格都没有。我就不信了！让开！来人！让开点吧。头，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兄弟们，2家伙，上！等等！在下是本店的主人沈彪，您是哪个衙门的？来此有何贵干呢？本大爷是京畿提点刑狱司宫门捕头，正在追捕在逃疑犯，你们赶快给我让开！沈某是开酒店的，这开店做生意最讲究的是和气生财。既然阁下怀疑有疑犯逃进本店，那就请进去搜一下吧。等等，容在下把话说完。沈某在京城开了10几年的酒店，所接待的都是官场人物、朝中要员。这10几年来，从来都没有干过违法乱纪的事情。今天，你要是能从店里搜出疑犯来，在下甘愿接受衙门的处置。
如果搜不出来，那好，我会请几位阁老上书为小店主持公道的。你们都让开，让他进去搜吧。哼，你走。什么？你把唐二宝给追丢了？各位大人，我明明是亲眼看见唐二宝跑进醉花楼那酒馆的，可后来找不到人了，看来那酒楼肯定有问题。吴大人，赵捕头跟丢了唐二宝是本官的责任，不过我相信我的手下，唐二宝逃得了一时，逃不了一世，归案是早晚的事情。冯大人，圣命如天，延误不得。好在本案已经有所突破，杀害小凤的地点跟凶器已查明了。那么宋某认为，现在应该提审史文俊，以查明案发前因。什么？提审史文俊？不可，万万不可！为什么不可？冯大人，因何不可？别！我觉得这个宋提刑说的不是没有道理。吴大人，你说现在提审一下史文俊，有什么不可以的？冯大人，下官说不可以，那是因为下官不放心。哎呀，这你就多虑了。你我三人都是圣上钦点的主审，你还有什么不放心的啊？冯大人，您可是钦定的主审啊！您想一想，这个案子至关重要的原告唐二宝，在他宋大人面前说跑就跑了。当然了，宋大人派人去追，可是追了半天，他把唐二宝给追丢了。不但两手空空而返，还轻轻松松地说了一句找不着人了。那我吴某就要怀疑了，是真找不着人了呢，还是另做了什么手脚啊？吴大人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不会是说宋某故意放走了唐二宝吧？哎，这话可是你说的啊，我可没这么说。你说不说不也就这个意思吗？对，本官正是这个意思。冯大人，他史文俊可是关在天字号大牢里的要犯呐。冯大人，您坐。冯大人，我再跟您说，他堂堂的提刑衙门，连个卖柴为生的农夫都看不住，却要从那个天字号的大牢里把那个要犯史文俊提出来，你说我能同意他这么做吗？嘿，反正在座的二位官职都比我高，那天掉下来砸不到我吴某的头上。可是您不一样了，冯大人，您是亲命的一品主审，哼，到时候圣上怪罪下来，那就得您一个人担着了。我怎么担呢？这个责任我可负不了。宋提刑，我觉得提审史文俊好像是有点欠妥。冯大人，您是怕担责任呢，还是怕被某些人给吓住？你可不能这么说话呀，宋提刑。我和你岳父薛大人可是同朝弑君，私交甚厚啊。宋提刑，我一直没把你当成外人啊，有些事情我不得不跟你说说。你呀，来京为官时日不久，有好多事情你不知道、不晓得。所以事事要小心，不然弄不好，什么时候给王八那东西在要命的地方咔嚓咬一口，这辈子就完了。所以啊，遇事要小心，要谨慎。提审这事儿呢，我觉得，冯大人，又是在意啊，在意。在意。好，冯大人，那就在意。在意，在意。哎，你别走啊，别走啊你！圣上真不该让那位冯大人当主审。
那个糊涂蛋被吴苗水拿话一下就6神无主了，什么主意也拿不了。大人，要不我再带人去那个酒店搜一次，真是邪门了。我明明亲眼看见唐二宝跑进酒店的，转眼就跟钻了地缝似的没踪影了，一定是那家酒店有问题。大人，你真记得那家酒店是朝中大员经常出没的去处？大人，反正人家说了，像您这样的4品官，只配在大堂喝酒，根本没有进雅座的资格。哎，那个店主你可记得？我记得。可是左脸有一块胎记的。他说，袁杰让他带着10万两银子和一个管事的到京城一个很气派的酒楼，找一个左边脸颊有块红记的老板接头。大人，我竟忘了英姑说的事，我没注意。仔细想想，仔细想想。不知宋提刑到此是礼了。石夫人，这小凤乃是石府的一个婢女，她死了，史夫人都伤情过甚，还亲自点烛焚香，可见这小凤的身份是不一般呐。宋提刑莫非已知小凤的身世？哼，夫人可以不必问我知道不知道。重要的是，我想知道夫人怎么说这小凤的身世。唉，小凤这孩子真是可怜，才16、17岁，刚刚成人就命丧黄泉，也不知生身父母是谁。夫人说下去。请。唉，小凤这孩子真是命苦啊。要说他的身世，师府内也就2、3个人知道。记得16年前3月29那天，我去天竺寺给观音菩萨烧香。你要干什么？不要怕，我看你一个单身女子带个婴儿，无依无靠，想必有为难之处。谢谢夫人。夫人，夫人，请留步。你还有何话？我看得出夫人是大慈大悲之人，求求您救救我的孩子。我恐怕将不久于人世，只可怜我的孩子。我希望夫人将他收养，让他苟活于人世，等将来做牛做马，一定报答夫人。这10几年，小凤在石府，在我身边长大，一步也没有离开过。我是把她当成亲生女儿一样看待。这孩子心地善良，容易轻信，偏偏就遇上唐二宝这个人面兽心的坏家伙，骗他上当，害了他的性命，也害了我家老爷。夫人，你说这个小凤是应还是抱来的？那么在襁褓之中可有什么物证啊？这我倒没留意。小凤自幼是由周妈抚养的，叫她干妈的。哦，夫人，那这个周妈可还在呀？周妈3年前就过世了。也许小梅知道一些事情。来呀，快去把小梅叫来。是。石夫人，这个史大人对小凤怎么样啊？
我晓得您的意思。我家老爷脾气不好，经常骂人，动不动的还打人。可他绝非好色之徒，婢女丫鬟从不染指，对小凤更是当亲生女儿一样看待的，十分疼爱，从不骂她一句，还说要在他的部将当中给小凤找个好男人呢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夫人，小梅，你从小跟小凤在一起，你可知道她婴孩时襁褓里有没有一样东西？回夫人，有一样东西，我娘把它一直藏在箱子底下，现在还在呢。那你快去把那样东西拿来，给这位大人看一看。不必了，史夫人，还是我跟小梅一起去看看吧。哎呦嘿，黑头兄弟，你可回来了。怎么样，主人让我上哪儿去？急什么？我看呐，外面好像还有提心司的人在转悠，等你出窝呢。哎，没办法，再这熬着吧。这破地方，我已经在这待了3天了，都快把我逼死了。嘿，谁让你自己拉完屎不把屁股擦干净？不是我说你没用，一个小姑娘你都对付不了。你说的是什么狗屁话？这事让你干，你干得了吗？哼，不说别的，瞧你长得那个熊样，连句人话都说不出来，人家连大门口都不会让你进的。当初要不是我巧施手段，在公堂上凭着我这张巧嘴对答如流，还不知道出什么纰漏呢。得了吧你在那儿自以为是，主人可不见得高兴。人都死了，好好的事儿让你办到这种地步，还不知道他有什么猜测呢？他有什么胡猜乱想的啊？我说的都是实话，难道我还编瞎话骗他不成？你说的是不是实话，我可不敢打包票。反正主人没发话，你就得在这儿待着，好好的避阵风再说吧。啊！哎，黑头兄弟，我在这儿实在待不下去了。要不这样，我到你家呢躲几天，总比在这儿窝着强吧？啊？这个嘛，我得问问。嗨，就这么点小破事儿，还问什么呀？就这么定了啊！就这么定了。哎，你，石夫人啊，有印泥吗？有。偶得柱。这不是偶得柱，是偶得家具共剪窗。这是唐人的诗句，通常用作闲章，是文人的一种意趣。哦，哎，大人，你说这小凤的生母也是很奇怪啊，别的不给她留下，偏偏留下一方印章。莫非小凤的生父也是个舞文弄墨的文人？没准儿是京城的风流歌做的孽。来，小梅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也是襁褓里留下的，是我娘依着鸟儿把它叫做小凤的。小凤，我怎么看着像是一只燕子？燕子？这燕子怎么会是这个样子？今天这酒喝的不错啊！各位朋友，慢走，慢走。哎，来，行。
他走了，这屋可就剩了咱们俩了。啊，剩下咱俩怎么着啊？你还能吃了我不成啊？哎呦，我呀，还就是想吃你。哎，二宝兄弟啊，有道是朋友妻不可欺，你为啥三天两头总想来欺负我呀？嘿，什么朋友妻不可欺啊？黑头那小子整天把你冷落在家里，你还不够闷得慌啊？也就是我给你找点快活，你是高兴还来不及呢，是吧？那可不行，你不能老想着白占我的便宜呀。哎，那当然。等主人给了我赏银，我给你啊买一个2两多重的纯金镯子，怎么样？真的？那当然了。那还差不多。哎，那咱们就快来吧！啊！哎，我的宝贝儿，快！哎呀，宋提刑，封大人，您说细枝末节不再追究下去，那是指哪件事情不再追究下去？宋某听不大明白。哼，这个嘛，这个我，哎呀，反正宋提刑，你是个聪明人，还看不出来吗？史文俊这个人呐，一介武夫，还不知好歹。哎，你忘了那回，他大闹你老丈人薛大人的寿宴。史文俊这种人呐，哎，这种人能够保住他的性命，免了死罪，给他一个削职为民的处置，不株连九族，不没收他的财产，对他就够宽大为怀了。封大人，那宋某就更不明白了。如果说史文俊原本就无罪呢，那么削职为民，保全性命，还算是宽大为怀吗？你如何证明他是无罪的呢？哎，小凤被杀之事，虽说是有点疑点，但能证明他是无罪的吗？啊！再说，唐二宝在你鼻子底下逃之夭夭，你又如何说得清？另外啊，他私通敌国之罪，这可有他亲笔书信为证，你能帮他洗白这个罪名吗？哎呦，宋提刑，头脑不要发热，不要太自信了。封大人，可是本案我越查疑点越多，越查线索越乱，这一定是有其他原因，史文俊才涉嫌此案的。如果说我们只因为史文俊是一个遭人怨恨的刺儿头，不顾事实草草结案，这也不妥呀。有没有其他原因？你我都拿不出证据。反正史文俊的案件圣上催得紧，该结案就结案吧。封大人，照我看，恐怕是史文俊得罪了什么人，有人牵在其中，才引发此案的。哎呀，哼，这个事情谁也说不准。史文俊的坏脾气是出了名的，这几年他得罪了多少人呢？在朝廷百官中，他有几个朋友？啊，这火来如潮涌，墙倒众人推，你能查得出是谁吗？所以呀，让你收场就收场吧，不必下这个苦力细查下去。官场上，哼，少了这个刺儿头，更省心，更方便。哼，哎，这话也就你我二人在这里说说，外面可不能说，啊！哎呀，在京城里做官啊，得处处小心，事事留意。哼，你呀，还年轻，又有老丈人薛大人在朝上，
日后啊，有你往上升的。嘿嘿，哎，一定要得到圣上的赞赏，跟众官员大家都和睦相处。哼，不然史文俊就是个实例。冯大人，宋慈明白了。好，把你说明白了，今天的酒就喝得值了，啊！酒呢？怎么还没上啊？冯大人话讲完了。话讲完了，酒还没开喝呢。啊！冯大人话讲完了，宋慈也还有公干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哎。是大人，我正到处找你呢。报国寺后山有个30多岁的男人被杀，会不会是唐二宝？赶紧去看看吧。临安府来报了吗？没有，我只是刚听说，现在去没准能赶在他前面。快！来啊，起轿，走。吴大人，宋大人，你消息灵通啊！你耳朵也不慢呐。哎。这边，这死者到底是谁啊？吴大人，自己看嘛。宋大人，您是验尸的高手，还是您来吧？好啊，吴大人既然如此客气，那我们就按大宋刑律验尸。英姑，哎，验。是。宋大人。这，大人，验完了。验完了？对。对，验完了。孙大人，但依你所见，这死者他是何方人士？何种职业？死于何时？又被何种凶器所杀？英姑，哎，给吴大人说说。是大人。从死者的衣着服饰来看，死者是京城人士，年龄在37、8岁。死者的身上有一股浓烈的油烟味儿，可以推断他生前在酒楼要么是跑堂的，要么就是个厨子。死者的四肢尚未僵硬，肌肤稍有一些转色，可以推断死亡的时间应该是2个时辰之内。从他的伤口来看，杀人凶器应该是一把长约7、8寸的双刃利器所为。吴大人，我提醒司这女书吏说的，你可信服啊？信服，心悦诚服。那好，赵捕头，在，这里就交给你了。卑职遵命。吴大人，您看什么呢？姑娘果然是和宋大人朝夕相处的助手，不但人长得漂亮，嘴也利索，看来确实是得到了宋大人的真传呢。其实吴大人当年在太平县的时候，已经领教过我们宋大人的神奇手段了。怎么，吴大人，这么快您就把这事儿给忘了？姑娘，你不能往别人伤口上撒盐呢。我是怕有的人好了伤疤忘了疼，撒把盐帮他长长记性。你哀伤未怒伤肝，吴大人千万别发火，善自珍重，好自为之。走。这说了半天都是废话。这死者是谁啊？哼，吴大人，脑子不好，记性也不好。宋大人和殷姑娘刚才不是说得清清楚楚了吗？我问你，这个死者究竟到底是谁？
您下次听宋大人说话的时候用一点心就行了。来呀，把尸体抬走。上！我的夫啊，你死得好惨呐！是谁这么狠心把你给杀了呀？哎，这是你丈夫啊？这是我男人，叫黑头。今天一早起来还好好的，怎么就让人给杀了呀？你丈夫是个厨子吧？他在哪家酒楼干活啊？他在醉花楼，他也没什么正经事儿，今天这儿帮帮忙，明天那儿寻个活儿的。醉花楼？你说他在醉花楼干活？不是，他是以前在那干活，很久没去了。站住！唐二宝，站住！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客官，看你一脸杀气，不像是来这儿喝酒的吧？我喝什么酒啊？我正在追捕要犯，你赶快给我让开！谁是要犯呢？对了，前2天我在醉花楼看见过他，他还跟我耍花招。他果然是在醉花楼。我没有啊！哎呀，我的夫啊！不行，我吴某断然不许！吴知府，你说不行就不行啊！你我同为复审，此事行与不行得听主审官冯大人的。冯大人，你是此案的主审官，你说说看，他哪知道这里面的利害关系啊？你可是老御史了，这里面的利害关系你是最清楚的。他史文俊是钦定的重犯，关在天字号大牢里，除非公请圣命，才可提人出牢，否则圣上怪罪下来，你我担当得起吗？这个冯大人，黑头之死绝不是一般的谋财害命。唐二宝借宿于他家多天，而后死于报国寺后山上，这说明此人有重大的杀人嫌疑。眼下没有其他线索，只好提审史文俊，好弄清他的下落。此事刻不容缓。要不我们不提人犯出狱，就在牢中审讯。吴知府、宋提刑，两位看如此，这个可以吗？好，吴知府，此事不必恭请圣上了吧？宋大人，你既然执意要见那个史文俊，那就只好请你进天字号大牢了。好啊，走。打开牢门。宋大人，请。关门。吴大人，你不一同进去？干嘛？冯大人，这天字号大牢您还不知道，那是进得去出不来。另外，史文俊，我也没有什么要问的，我也不愿意沾这个晦气。你想进去吗，冯大人？我也不想进去。那咱们就一块儿坐下等。坐着等，坐着等。你是来救我出去的，对吧？这么说，你已经接受此案，要替我洗清冤屈，对吧？好，宋大人，
我不管你是4品、5品，哪怕是8品、9品，就是庶民百姓，只要能救我从这天子号大牢里出去，我石某就给他磕头。石大人，万万不！石大人，石大人不可，请起！石大人，石大人，石大人，请起！石大人，万万不可，请起，请起！宋大人，石大人，如果您想洗清罪责的话，就要对宋某实话实说，千万不可有一点隐瞒。我说实话，我说的句句都是实话。你问吧。石大人，那小凤是您府上自小收养的，是吗？哦，你问这事儿啊？是这样。16年前，我夫人到天竺寺去烧香拜佛，半路上捡回来的，自幼就收留在石府。这事儿石府上上下下可都知道。石大人，恕宋某直言，您一定要实话实说。小凤的身世和您到底有没有关系？和我有没有关系？哎呀，宋恩，你到底想哪儿去了？这小凤她不是我的私生女。老天在上，我石某从来不干这沾花惹草的事情啊！多谢石大人。那唐二宝是如何进入石府当中的呢？别提这事儿了，提起这事儿我就一肚子气。那天，我和夫人被手下的几个人请到醉花楼去吃酒，小凤也去了。后来，来，大人喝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来，我已经喝了不少了，免敬免敬。夫人，请。石大人，小的带了一幅字画《春燕图》，不知您喜不喜欢？打开看看。呀，真好看，真好看！不错，不错，不错。石大人，我来了。啊！哎呀，这画真不错呀！哦，这儿有个石画的。一旁的小女长得也俏啊，是不是相映成趣呀，石大人？石大人，石夫人，薛大人，老远就听见史大人的笑声，什么事儿让你们这么开心呢？啊，来，咱们共同敬薛大人一杯。敬薛大人一杯。请。好，请。薛大人，您看这画多好啊！春风拂柳，乳燕归巢啊！旁边的小美人长得也俏啊，这是不是相映成趣呀？啊？果然呐，美人美画，相映成趣。石大人，哎，你真是好有福气啊！薛大人，你喜欢此画就拿去吧。对，我怎么敢夺史大人的所爱呀？不行，告辞啊！告辞。时候不远送了，慢走，慢走啊！薛大人是书画行家，我家老爷是行武出身。哎，对，哪懂得什么这些文人墨客的玩意儿，摆在家里反而给糟践了。哎，啊，是啊。小凤，哎，把这幅画收了，随沈老板送到薛大人那儿去。哎，对，如此，我代薛大人谢过史大人和史夫人了。小凤，请。醉花楼主沈彪当时也在现场。对了，我听小凤说，那天店主沈彪对他问这问那的，色眯眯的，好像有什么歹意。会不会是他在捣什么鬼呀？这沈彪和唐二宝关系如何？
那个人真是个砍柴的农夫吗？这我倒不大清楚。那天喝完酒，已经很晚了。从醉花楼走出来，我们看到一个卖柴的人倒在地上，后面倒着一担柴。哎呦，这兄弟啊，可怜呐！出来卖柴，柴没卖完就先昏倒了。像这样的，整天都有，那边还俩呢。哎呦，这人真可怜的，天天挑柴来卖，卖脱手换点吃的，卖不脱手就只能挨饿呀。什么地方人呢？我多大了？30。谢谢。史大人，史夫人，你们行行好，可怜可怜他，把他叫到家里做个杂工，也算是行善积德，救人危难嘛。这行，我们就收留他吧。多谢夫人，多谢夫人，多谢大人。先起来吧。走好啊，兄弟。都怪我，怪我当时心慈，把唐二宝这个恶狼引进府门。可现如今，害得我身败名裂，打入大牢，马上就要推出去斩首，株连九族。宋提刑，你说我去不去？石大人，现在此案非常不明朗，小凤死得不明不白，唐二宝突然逃之夭夭，就在这个时候，醉花楼主沈彪又突然插入。哎呀，这都是些小事。至于小凤是怎么死的，好，即使是我杀的，那不也是失手，也是误杀，也绝不是死罪吗？宋提刑，现在最要我命的，就是那通敌叛国之罪呀！你要想办法，无论如何帮我把这个罪名给洗清了呀！石大人，通敌叛国之罪是由吴苗水过问的，此事问他才可以啊。什么？我的天！天哪！我的天哪！让这个糊涂知府查我的案子，那还能有我的好吗？不行，不行！我要出去！我要出去！我要面见圣上，向圣上直诉我的冤情。我在这黑洞洞的牢房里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！我要出去！让我出去！让我出去！让我出去！石大人，请不要喊，有几件事情我问你一下。你算了吧！你这个四品提刑官，别人传的神乎其神，其实也是个无能之辈。你只会摆弄死人骨头，问一些鸡毛蒜皮、鸡零狗碎的小事，你就这么问下去，你能救我出去吗？你去告诉圣上，
你去告诉圣上，就说我石文君要立刻面见他，向他直诉我的冤情。你去，快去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我要出去！找不到。小二，小二。 客官，你有什么事儿？你这个菜里怎么吃出蛆来了？把老板叫来。是，快点。哟，这不是宋大人吗？这是稀客呀。你就是醉花楼主沈彪啊？小的姓沈名彪，在京城开酒楼有些年头了，日后还请宋大人多加关照。我听伙计说这菜里有蛆虫，我让厨子换一碗去。 不必客气，沈老板，本官今天来有几句话要问你，你要实话实说。宋大人，请问，沈某一定实说。你这醉花楼可有个叫黑头的伙计吗？哈，黑头啊，以前在这儿干过，后来我发现此人心术不正，我就把他赶走了，再不曾来过。唐二宝可曾来过？唐二宝，我从来没听说过此人呢。 当真没听说过？我这酒店人来人往的，伙计进出也多，我记不起来了。好，本官还有疑问，你可知道石府有个小丫鬟叫小凤？等一等，宋大人，刚才你问的那些人，好像跟什么案子有关。沈某是本分守法的生意人，只管开酒楼做生意。 与其他闲人闲事毫无关系。宋大人要查案，还是找其他人吧。那看来本官只有告辞喽。走。不送。大人回来啦。 哎，英姑，哎，我记得你上次跟我说，袁杰的妻子进京送银子，接待他的老板左脸上有一块红色的胎记，是吗？是的，比铜钱略大了一圈。怪了，醉花楼老板沈彪脸上也有一块胎记，也比铜钱大了一圈。哟，这不是宋大人吧？ 大人，你的意思是说，这个沈彪就是那个接受了10万两赃银的酒楼老板？哟，这么说来，这个人很厉害呀。英姑，啊，你赶快去把袁杰的妻子接过来，指认沈彪。我这就去。哎，大人，那我干什么呢？别急，别急，我们有重要的事干。两位大人有何公干啊？ 你想必是知道杀人偿命这条律法。你丈夫让人杀死了，你也看得出来，他是让人用刀杀死的。你告诉我，谁杀死了你丈夫？大人，我哪知道啊？你装什么糊涂？你把唐二宝藏在家里好几天，你还敢抵赖？不是我，是黑头把他带来的。是吗？唐二宝在你家藏匿了许多天，是吧？你跟他的关系不一般，就应该知道他干了什么。 窝藏凶犯是要殃及自己的，更何况你还帮助他杀了你自己的丈夫。我没想害死我自己的丈夫。那个狗日的唐二宝，他不该杀了黑头，害我成了寡妇。大人，那天黑头说要把唐二宝送出城去，我看到黑头腰里别着一把刀，我就对唐二宝说：“你路上要小心。”可谁知，那个狗日的唐二宝，他竟然把黑头给杀了。唐二宝现在在哪儿？我真的不知道。唐二宝杀了石府的婢女小凤，又杀了你的丈夫。
他还会杀掉你的。到那个时候，恐怕你连寡妇都做不成。你现在实话实说，没准我们还能救你一命。快说，唐二宝现在在哪儿？哎，大人，你去哪儿啊？我看有黑头七的口供，咱们该去抓唐二宝。哎，大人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知道这出傀儡戏叫什么吗？这叫马陵道孙庞斗法。这样我也知道，这是春秋战国中的故事。孙膑与庞涓是师兄弟，二人都有旷世奇才。庞涓记恨孙膑，把他2个膝盖骨都挖掉了。2个人斗来斗去，斗到马陵道才见分晓。最终，庞涓败在孙膑手下，是吧？这出戏我看了不下10回，每一次看他都如同炸雷过的，别样一番心情。冯大人，宋某以为这才是本案的关键，应该对醉花楼严加监察，应该将沈彪缉拿归案。宋提刑，你要审问史文俊，你要捉拿唐二宝，我冯某都依了你。你怎么查来查去的，七拐八弯的查到醉花楼店主身上去了？那人是开酒楼做生意的，与本案有何相干呢？冯大人，您有所不知啊，这个沈彪不仅与本案有关系，而且与加州失盗库银一案有牵连。你胡说什么呀你？不，冯大人，那案子不是已经过去了吗？冯大人，加州通判袁杰私盗库银是20万两，此案告破之后只追回10万，那么还有10万被袁杰送进京城，贿赂京城高官所用。后来袁杰自尽，此案无从查起，银子也就不知去向了。冯大人，现在看来，这沈彪极有可能就是他在京城的联系人。只要袁七出面指认，银子便可完璧归赵。宋提刑，这有这个必要吗？啊，史文俊一案已经把你我搅得头昏脑胀、焦头烂额了，疲于奔命，你还要把加州什么失盗案再搅进去，你忙得过来吗？冯大人不妨事啊，一举两得，岂不更好？你不妨事啊！我可给你搅得整天头昏脑胀，我又犯了头痛病了，知道吗？哎呦，我的头疼了，头疼的厉害。冯大人，来人呐！冯大人，来人呐！老爷，你怎么这头疼病说犯就犯呢？不能说，我的头疼的厉害，不能说。过来，你可坑了我了！你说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怎么出问题了？啊？大人，您放心，再重新调整的话，应该是没问题了。调什么整啊！我跟你说，这次再办不好要杀头的，你知不知道？
您尽管放心。哎呦，哎，走。是，小的告辞。哎。大人，您坐这半天了，这面都搁凉了，您还没吃呢，我拿去给您热热吧。昔日王谢堂前客，非如寻常百姓家呀。大人，英国和赵捕头都走了，我又不会做吃的，让您挨饿，这怎么行呢？我去给您热热吧。哎，对了，怎么了，大人？快，打一盏灯笼，跟我上郊外走一趟。什么？现在去郊外？对。宋大人，吴大人有请，说有要事相商。吴苗水请我，太阳从西边出来了。吴大人说有重要案情，需要宋大人立刻去府中商议对策。走，进。宋大人，吴大人，你摆出这么个架势来，难道是让我跟这具尸体一起对簿公堂？宋大人果然有未卜先知的本领。本府确有此意，今晚请你过来，就是要让你和这个尸体对簿公堂。有劳你，宋大人，你先看看面前的这具尸体，他到底是谁？是他。宋大人，想必你一定是认识他喽。他是昨天死于南郊的醉花楼伙计黑头之妻呀。2、3个时辰之前我还见过他。那也就是说，2、3个时辰之前你去过他家了？去过，和赵捕头同去。为何事而去？勘察案情。滞留多长时间？前后不足半个时辰。临走的时候有什么举动？可有他人在场？没有任何举动，也无他人在场。宋大人，但你却不知，你和你的手下离开这个妇人不到半个时辰，便有邻居来找他借米。推开虚掩的门一看，宋大人，黑头之妻已死，死因不明。你这个验尸断案的高手，是否当场检验一下这个亡命的妇人，她因何而死？死于何时？死于何种凶器？又被何人所杀？宋大人，请吧。
宋大人，验完了吗？这黑头之妻的脖颈处有黑色的绳状斑纹，手脚未将尸体上温，大概死于2、3个时辰之前吧。还有呢？他被何人所杀？是什么人这么急于杀死一个从不出门的民妇？你怎么不说话了？嗯？哼，我看你是不敢说了吧？你那口若悬河的辩才哪儿去了？你那缜密无间的推论怎么推不动了？宋大人，你是不是让我吴某也学学你那招数，给这个死因不明的妇人做一番推论？哼！升堂。吴大人，看样子你是早就拉好了这副架势。好啊，不是有什么高妙的推论吗？宋某洗耳恭听。好，你听着，这个案子的原告唐二宝，前日被你严词逼供，只身逃往黑头家躲避。他躲避数日之后，眼看风声越来越紧，欲逃出城外，黑头携骑逃出城，不料半路被人拦截。快走，走啊！一番搏斗之后，唐二宝侥幸逃生，黑头被人所杀。为追查唐二宝逃亡目的地，有人一再上门威逼黑头之妻，逼他讲出唐二宝的去向，一旦得手，便又杀人灭口，将妇人杀死，扬长而去。哼！有人以为做得天衣无缝、神不知鬼不觉的，哼，却不知没过2、3个时辰，这个事情便败露无遗。吴大人，你说的有人是指什么人呢？吴大人何不把话说明白呢？好，本官今日就把这话跟你说明白了。哼，本官说的有人便是你，便是你提刑官做的好事。哼，吴苗水啊，你真是可笑之极！我宋慈身为4品提刑，负了亡命前来清查此案，缉拿凶手。你凭什么把杀人凶手的罪名扣在我头上？我问你，我为什么要杀掉唐二宝？我为什么要杀掉黑头，杀掉他的妻子？我看你是急于公报私仇，你昏了头了吧你！大胆宋慈！本官已将你的犯罪事实说得如此清楚，你还佯装不知？看来真要把你的犯罪事实一一的都说出来。来呀，把那2个小女子给我带上来。本官问你们2个人，这个人你们可认得？认得，他是宋大人，是我们家老爷。谁是你家老爷？本官何曾跟你们见过面？你们要认清楚了。宋大人，他们俩就是你圈养在后街那幢私宅里的女佣，你们主仆天天见面，夜夜相伴，你们还能不认得？吴苗水，我何曾在后街有过私宅，何曾豢养过女佣？你不要无中生有。下去。是。你可以不认账，但是你看一看这个。这房契和这银票，你不能不认账吧？你看看，这上面清清楚楚的写着你宋慈的大名。这银票跟房契从何而来？从何说起？从何而来？当然自有来处，这是别人送给你提刑官的好处啊。什么人送给我这些？
那还用问吗？兵部侍郎史文俊。史文俊，你有何凭据？哼，你要凭据吗？你听我慢慢跟你说。兵部侍郎史文俊私通敌国，服罪入狱，深感罪孽深重，便四处托人为其求情，但是没有人愿意帮他。最后，他求到你宋提刑的门下，原本与你交情并不深，但是只因为有着钱财的交易，才让你立令智昏，使出浑身的解数去为这个史文俊推脱罪责。你深知这个案子最要紧的地方就是除掉原告唐二宝，让此案死无对证，最后不了了之。宋大人，我这一番推断对与不对？吴苗水啊，宋某入仕10余年，堂堂正正做人，清清白白为官。我有官邸，我要这府地何用？我1年的俸禄足够开支，我要这银票何用？哼，是啊，原本我吴某也不相信，因为在外人看来，你宋提刑一向是甘于过那种清贫的日子，怎么突然也享受起来了呢？但是我细一探究，不然呢？你宋提刑现在是为情所困，另有所难呢。哼，你和玉珍聚少离多，但是却和一个名叫英姑的女子形影不离，达16年之久。吴苗水，宋大人，男人嘛，谁没有个7情6欲、儿女情长呢？哎，更何况16年的朝夕相处，能不擦出火花吗？但是你错就错在既当了婊子，还要立牌坊。本来就是男欢女爱的事，你再娶房姨太太又有何妨啊？哼！但是你就是装出一个正人君子的样子，哼！明里不做，暗中苟合，但是这并不是长久之计呀。正好现在有人送你一幢私宅，外加1万两银子，这不正合了你们这对野鸳鸯的情谊吗？吴苗水，你真是血口喷人，无中生有。你这明明是在重演太平县的冤案。宋大人，你何必这么急呢？没有这金刚钻，我敢揽这瓷器活吗？没有证据，我敢这么对你说话吗？哼，此事先不谈。本官再问你，案发的次日，你是否在史家老奴的引领之下，从史家的后花园阴沟处钻入史府？但吴某知道，当时你未得圣命。宋大人，你未得圣命就擅入史府，你是何用意？吴苗水，我急于勘察此案，虽未得圣命，这也能作为凭据。你要凭据吗？哼，我这里还有。你可看清楚了？那是什么？哼！咬定青山不放松，旧符唤作桃花浓。洗尽昨夜初更泪，绿草依然笑东风。你自己好好看看。几句狗屁不通的诗文，怎么能作为凭据？哼哼，宋大人，你可把它看清楚，这是谁的笔记？会像是宋某的笔记呢？不错呀，这正是你宋大人亲笔所写呀。昨日你死活要进那个天字号的大牢，见史文俊，名为审案，实为通风报信。
你趁狱卒不备，把这张纸条偷偷地塞到他的手里。嘿，这4句诗文看似一般，却暗含密语。哼，咬定青山不放松，是告诉他什么也不要说。洗尽昨夜初更泪，绿草依然笑东风，是让他放心，在外面自然有人替他翻案，他早晚会出这个大狱，是这样吗？这怎么会是宋某的笔迹呢？吴苗水，这简直无中生有！哼，宋大人，证据确凿，你就不要再辩解了吧。这也算是证据？这叫什么狗屁！你撕，你把这个证据撕了。宋大人，今日我吴某未动大刑，只凭人证物证，就将你的案子审得一清二楚。你还记得吗？当年在太平县，你罢了我的官以后，我是怎么跟你说的？我说在官场上没有圣人，我吴某不是圣人，你宋某也绝非是圣人。就凭你那点儿验死验伤的雕虫小技，就能澄清狱语、平定天下冤狱了吗？这简直是痴人说梦嘛！怎么样？今日我吴某的话得以应验了吧？啊，吴苗水，你所谓的人证物证不过是子虚乌有之物，这都是你自弹自唱、胡乱定案。胡乱定案？你有什么证据说我吴某胡乱定案？我告诉你，就凭这胡乱几招，我今天就可以定你的案。哼！当年在太平县，你挖出个死人的骷髅，一盆清水，一小撮沙子，你就把我吴某置于死地，让我吃罪落难了好几年呢。今日你还有什么办法可想啊？你再想出一个绝妙的办法来推翻我的定论。你大胆的宋慈，你身为朝廷的4品命官，为一己私欲，你就庇护罪犯，枉断公案，追杀无辜，实乃鬼迷心窍。今日吴某要将你暂时拘押，待我奏明圣上，再做定夺。吴苗水，你以为我不敢吗？前几日我吴某已经在这抓了一个2品大员，今日抓你这个小小的4品提刑官，我何惧之有？来啊！你敢把这个贪赃枉法的宋慈给我绑了！这是，哎，谁干得出来？太可怜了。是的，哎，昨夜盗贼入室，抢了财物不算，还杀了这苦命的孤儿寡母，惨无人道哦。可不是嘛？哎呦，这帮太可怜了，太可恨了。哎，驾！大人，大人。告诉我发生了什么事，快说呀！发生了什么事？夫人，夫人，哎，你来干嘛？夫人在哪儿？我要见她。哎，夫人，你给宋家惹下这么大的祸事，还有脸来见夫人？夫人，夫人不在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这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祸临头当自飞。老爷进了大狱，夫人自然就去避难了。大人为什么进了大狱？那要问你自己呀。殷姑娘，夫人，
你去哪儿？我去陪大人蹲大牢。你千万不能莽撞行事。我没有可供避祸的娘家。殷姑娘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夫人，一直以来，我都非常非常敬重你。我觉得你是女人中的楷模，我觉得你是天底下最贤淑善良的女人。可是今天，夫人，殷姑有一事相求。看在您和大人10多年的夫妻情分上，我能恳求您，去向您的令尊大人说一句，把我也送进大牢。大人不是因为我而做的大狱吗？那我愿意去陪他一生一世，把牢底坐穿，我也心甘情愿。我当然相信你能做到，只是你已经错过了良机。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早在几年前，我就暗示过你，我是诚心诚意的。可你没有听懂我的意思，也可能你明白了，可你的心里头很体谅他，你一直把这份感情深深地埋在自己的心里头。这一点，我心里很清楚。结果又怎么样呢？他还不是被小人陷害，扣上了拿小妾、收受贿赂的罪名。早知道是这样的结果，还不如让他早些把你娶回家来，就不会受今天这样的苦。夫人，夫人，事到如今，殷姑也坦诚地对你说几句吧。说句心里话，我是真的特别喜欢他。自打我跟着他身边的第一天起，我的心就牵挂在了他的身上。他开心，我会比他更高兴；他忧愁，我会比他更着急。这么多年来，我陪在他身边，我觉得他有的时候像我的父亲一样，有的时候我又觉得他像我的亲哥哥，有的时候我觉得他像我的孩子一样。我特别享受这种感觉，因为我的确是喜欢他。可是，夫人，自打我见了你之后，我知道我不能太自私。我发现你是那么善良贤淑，我已经过多地占有了他人。在工作中、生活中，我和他朝夕相处。可是您呢？我不能自私，不能自私地夺取你仅有的这一点点情感。我愿意就这么守在大人身边，一生一世，我也情愿。夫人，您能理解我吗？我理解你，我理解你。
我相信自己的丈夫，我更相信你不是那样的人。谢谢，夫人。刚才我对您太鲁莽了，您别在意。不要紧，我知道你是心里头着急，可这件事情绝非是你我想象的那么简单。夫人，夫人，为今之计，能不能再去恳请惠觉公主帮一次忙，到皇上那儿去澄清事实，还大人一个清白？夫人，我一直想去探监，我没有想到的是，我的父亲竟然会阻拦我。夫人也想去大牢的话，现在倒是有一个人。谁？走。玉珍啊，不是老夫不想帮你这个忙，你不知道啊，这个天字地字号的大牢啊，它的狱规呀，比别处要严得多。向来是不准亲人探监的。哎呀，我冯某，不想破这个先例呀。冯大人，您是不想破这个例呢，还是不愿意帮这个忙啊？哎呀，姑娘，你呀，应该懂一点大宋的律法。我身为御史，我哪可以知法犯法呀？啊！夫人，既然这件事情让冯大人这么为难，我们就不要难为人了。我们走吧。走。那就不送了。姑娘，走好，走好啊。冯大人，有一件事情，我不知道该不该对您提个醒儿。什么事情啊？说，说。加州库营失盗这件事情，您一定还记忆犹新吧？这当然记得，当然记得。这个案子虽然破了，可是20万两白银却只追回了10万两，还有10万两却不知所踪了。说的是啊，还有那10万两，就好像长了翅膀似的飞走了，从那以后就见不着这10万两了。不，那10万两官银啊，已经有了下落了。在哪儿啊？冯大人，您可真是贵人多忘事啊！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那10万两官银啊，让袁杰的妻子带到京城，通过醉花楼的老板沈彪孝敬给了京城中的高官要员。只要把袁杰的妻子带到京城，指认了沈彪，此案便可水落石出。这件事情，宋大人呢，只对一个人说起过。哦，他跟谁说了？当然是宋大人最信得过的冯大人您了。您不记得了？姑娘，你知道，这有的事情，事不关己的，我就不把它放在心上了。冯大人，你竟然没放在心上，那怎么会有人敢在我们提刑司的人到达之前，对袁杰的妻儿下了黑手呢？昨夜盗贼入室啊，抢了财物不算，还杀了这苦命的孤儿寡母。袁妻被杀了？不可能啊！冯大人，真是惨呐！这个就是袁杰的妻儿的尸检格目。这上面清清楚楚地写着袁杰妻儿的尸检报告，您是否要审阅一下？沈彪怎么会干出这事儿呢？我真是不太清楚。这件事情既然和冯大人没有关系，那好吧，夫人，就麻烦您把这份格目交到宫中去。您不是和惠觉公主的关系很好吗？通过他转交给圣上，您说怎么样？看来
也只好如此了。哎，玉珍，玉珍，玉珍，哎，哎，你刚才不是说要到地牢去看宋慈吗？哎，说的是啊，毕竟是10多年的夫妻了嘛，人之常情嘛，啊，哎，冯伯伯亲自陪你去啊，我倒要看看谁敢拦住你。那就有劳冯伯伯了。啊，这应该的，走吧。啊，殷姑娘。过来。大人。说。是啊，哎，来，快过来。殷姑娘，咱们走。我怎么了？夫人，还是您一个人进去吧。进去吧。哦。有什么话就快点说。你何必再来看我？难道我就不能来看你吗？不管怎么样，我们都是10几年的夫妻，我就不能来看你吗？吴苗水给我安置的罪状，其中有一条就是，你安置私宅去养小妾，对吗？你不想骂我猪狗不如吗？如果真是那样的话，我或许会怨你，会恨你，甚至会骂你。可我知道，我嫁的是什么样的人。他做了10几年的提刑官，熟知律法，断案如神。他曾经惩处了那么多坏人跟恶棍，洗清了那么多冤屈。这么一个心胸坦荡，像明镜一样的人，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事情呢？你就那么相信我？我相信你，也相信殷姑娘。不是为了安慰我才说的。我嫁给你10几年，虽然我算不上一个称职的妻子，但不会愚钝到不明是非的地步。这些年来，你我夫妻相处不是很融洽，但毕竟已经是知根知底。至于你和英姑，我和英姑，苍天可见。你大可不必向我这样表白。后街私宅一事，我已经去探访过了。你还是因为不信任我才去的吗？不，你错了。我是想看看他们是怎么陷害我的丈夫的。你打听到了什么？我知道了。
在公堂上指证你的那2个婢女，实际上是他们前2天才从乡下找来的。这说明什么？哼，这说明他们恶意重伤，做的都是伪证。是啊，他们竟敢用这种下三滥的雕虫小技陷害堂堂的宋大人，岂不是自取其辱吗？说得好啊，玉珍。他们用这么下三滥的伎俩，就把史文俊史大人关在了天牢，把我宋慈关在这地牢。大宋刑律被他们玩弄于股掌之间，真是社稷不保啊！那他们是谁？究竟是谁要陷害你？你认识这个吗？偶得家具共剪窗。太饶命！太饶命！认识我是谁吗？认识，您是天神雷公菩萨追命的小鬼儿，不管小的跑到哪儿，您都能追上，小的逃不出您的手掌心儿。大爷，您可千万别杀我，千万给我留条命！听着，饶命可以，你给我老实招供，不能有半句假话，否则，你看。这天高皇帝远的破庙里，干什么都行，人不知鬼不觉。你要是跟我玩心眼、耍花招，我说，我全都说实话，你千万不要杀我，留我一条命，我全部都说实话。说吧。那天晚上，沈彪把我叫到醉花楼门口。父皇，您看这傀儡戏好看吗？好。皇上公主，外面有个女子求见。啊，玉珍公主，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来，快见过我父皇。圣上，平身。这位是？父皇，您忘了，她是薛大人的女儿玉珍啊，与慧觉同年同月生。我俩自小便一起读书，亲同姐妹呢。哦，玉珍呐。圣上，玉珍有一事相求，不知您能否应允？我知道你要求什么。你父亲把你许配给宋慈，听说你们俩的关系不太好。这次宋慈又收受贿赂，草菅人命。朕不会轻饶他的。不，皇上，玉珍只求皇上能够明察秋毫，辨别真伪，还宋慈一个清白之身。宋慈是清白无辜的。圣上，玉珍愿意拿性命担保。难得你有一片真诚之心，只是宋慈除了贪污受贿，而且还有和史文俊一同串供谋杀证人之罪。你如何查明真伪？你是一个官妇人家，你如何出门在外去查案呢？这，父皇，您真是开玩笑。玉珍是一个足不出户的弱女子，让她如何查的案子呢？慧觉倒有一个妙招。什么妙招？我想啊，这个案子太复杂，太难办了。若是交给刑部御史台那些大人去查办，还不知道查到何年何月呢。
干脆解铃还须系铃人，让宋慈自己去查办此案。让宋慈自己查案？是啊，他若是能查实被人诬陷的确凿证据，则恕其无罪；若是查不到证据的话，那就对不起了，照样治他的罪，而且啊还要严惩不贷。父皇，您说我这招妙不妙？这是什么妙招？宋慈戴罪之身，他关在牢里，他如何去审讯他人？而且，万一他借查案为由，一走了之，不就乱了我大宋的章法了吗？啊，圣上，这样说来，玉珍倒是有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。说，宋慈身为疑犯，不是自由之身，但是您可以特许他身披枷锁，手戴镣铐来审理此案。这样一来，他虽然出了牢狱，但是不用担心他会逃走，更能够容他有一个机会来审查此案，替他自己洗清冤情。圣上，您看怎样？这是个好主意。二位大人，请不要走，公主吩咐了，请你们坐这儿歇会儿。她去邀圣上过来，请你们陪圣上一块儿看傀儡戏。啊，原来公主传我们来后殿，是为了陪圣上看傀儡戏。啊，来这儿坐会儿，歇歇脚，喝喝茶。哎，冯大人，这是哪一出啊？不会是鸿门宴吧？哎呀，你怎么乱说乱猜呀？陪圣上看戏哪会是鸿门宴呢？哎，这可是皇宫后殿，说话小心点儿，不可犯上啊！哎，皇上驾到！啊，那天在你那儿看的傀儡戏还真是好看。今天呢，哦，两位爱卿也来啦！皇上，好好看戏。父皇请坐。薛大人，你是大宋的重臣，公务繁忙，今日难得进后宫来陪我父皇看一回傀儡戏，这是给我的面子。回绝公主有请，就是天塌下来，我薛某也要来。赐座。两位大人，请坐。是。以往常听人说，临安城的艺人摆弄傀儡戏，非常好看。哎，这艺人躲在哪里呀？怎么还不出来？开始吧。父皇，您别着急呀。今天这出戏的戏名叫《新编王魁富贵英》，很好看的。听，锣鼓都响了，马上就开始。好。这个男人真可恨，看见漂亮的姑娘就动了淫心，明明是他的女儿，却偏偏要抢去做小妾。姑娘不从，他便下狠心把她给杀死，却没料到被杀少女却是自己的亲生女儿。别演了，全是胡说八道！别演了。薛爱卿，这傀儡戏里的故事全是编出来的，你干嘛这么认真呢？薛大人，你是不是觉得这出戏的故事不好看啊？我听艺人们说，这可是临安城内发生的故事，可是真事儿。这哪是什么真事啊，全是胡编乱造，混淆视听。圣上，
请派人把这帮江湖骗子抓起来，报赶出去，全都赶出去。且慢，宋提刑。宋提刑，你怎么到这里来了？圣上，宋慈这厢有礼了，诸位大人多多包涵。今天宋某欲说破一案，不得已才有此非常之举。宋慈，你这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啊？圣上息怒。宋某今日欲借公主请圣上及诸位大人看戏之机，也想借着傀儡之口，向圣上讲述一段离奇的故事。当然了，也想对某些人进几句苦口良言。宋慈，原来是你设下的机关。圣上，您刚才看这出傀儡戏，可有何联想？比如说，史文俊一案，圣上可还记得？婢女小凤的身世就如同这傀儡戏中情节描述的一样。这小凤的母亲是个美貌女子，因与本朝一高官有私情，怀了身孕，后来被这高官狠心抛弃，弃之郊野，饥寒交迫，于风雪之夜产下一女，后因无力抚养，才使史文俊夫妇抱回府中，抚养成人。竟是这样，那女子呢？那女子对这高官自然是爱恨有加呀。自携剪刀，在一个风和日丽的上午，在西湖边当着这位高官的面，口中高喊着女儿的名字，自刺其胸，落水而亡。不巧，各位大人，此时正好被宋慈亲眼得见。16年后，这位高官去醉花楼饮酒，恰与小凤不期而遇，他一眼便认出了这是自己的亲生女儿。圣上，您想，这是皇天赏赐的天大喜事啊，正是骨肉团聚、再续亲情的时候。是啊，父女重逢，本来就是一件好事啊。但是这位高官呢，他怕自己10几年前这笔风流债有碍于自己如日中天的名声，居然下了狠心，派下杀手潜入石府，欲除掉小凤，以绝后患。宋慈，你这完全是胡编乱造，混淆是非，危言耸听。圣上，小凤之死绝非他亲生父亲派人谋杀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让你们给搅糊涂了。宋慈，徐爱卿，你们俩到底唱的是哪一出戏呀？父皇，史文俊一案中最扑朔迷离的，便是婢女小凤的身世。您想，若是查实其亲生父亲的真实身份，是否可解得一半的谜案了？小凤的生父是谁？莫非在座的……哦，我明白了，莫非此人是……不，此事与本人毫无关系。圣上，各位大人，关于此事，宋慈这里还有2件物证。来呀，英公，拿来我看看。圣上，请看，这是那孩子的生母留给孩子的一方绣巾，这上面刺有一只燕子，其意是孩子的乳名就叫燕子。这里还有一方印章，这是那年生离死别之际孩子的生父所赠，留作他日骨肉相聚的时候也好做个凭证。这上面有一行小字：偶得佳句，共剪窗。岳父大人，你可认得呀？你可认得？我从来没见过这东西，我不认识。
圣上，请您预览。这面印章我认识，薛爱卿送给我的2幅画，落款正是此印。冯大人，你应该也认识这方印吧？哎，我书房一幅字上也有这方印，偶得家具共剪窗。薛大人，我记得我问起这方印，你说遗失了，没想到你已经送给别人了。莫非小凤真是薛爱卿遗弃的亲生女儿？我想起来了，10多年前，我到薛府去找玉珍，遇见了一个姑苏籍的绣花女，此人貌美手巧，绣品极佳。难道……哎，玉珍，玉珍，我明白了，16年前薛爱卿的一段风流债，生下了一个女儿。16年后，父女相遇，本来是一桩好事，没想到却引来刀剑相逼，父女成仇啊！事实绝非如此。小凤年仅16，就被迫在史府为奴，孤苦伶仃，又受史文俊的百般刁领。他欲逃出史府，狠心的史文俊又拿剑将他刺杀。此事怎么会是亲生父亲再加害于他呢？圣上，刚才薛大人所言也不无道理。虎毒尚不食子，哪有亲生父亲对自己的女儿痛下杀手的道理？圣上，经检验，唐二宝供认不讳，婢女小凤确实不是有人有意要指使谋杀。也不是史文俊所为，而是那天夜黑慌乱之中，被唐二宝误伤致死。10几年来，薛大人一直心怀愧疚之意，对亡故之人思念不已。那日，在醉花楼见到容貌酷似绣花女的小凤，薛大人确信是自己的亲生女儿。骨肉之情骤然涌动，不能抑制。他急欲将亲生女儿收养在身边，却又碍于颜面，顾虑重重，不敢对一向言语刻薄的史文俊直说其事，故而生出一计，指使亲信沈彪派人潜入史府，伺机将小凤哄骗诱出史府。此事做得极为隐秘。唐二宝假扮樵夫，当日便混入史府做个杂工。他花言巧语，设法接近小凤，诱之以情，动之以心。此事进展顺利，就等最后一次行动了。这天晚上，薛大人做60大寿，请来几位至交好友，而平素交情不深的兵部侍郎史文俊，也在受邀之列。此夜薛府内气氛热烈，几位当朝重臣饮酒作乐，美女作舞，不知不觉便已夜深。却不知这是薛大人暗设计谋，以此调出史文俊，拖住他，以便唐二宝从容行事。谁知节外生枝，在薛府吃喝玩乐的史文俊，因与他人发生口角，提前回府。这多少打乱了薛大人的计划，恰好就碰上了外逃的唐二宝与小凤。薛大人，史文俊这种人，你就不该叫他来吗？你放开我！我不跟你走！我不跟你走！老爷，老爷！小凤，你在哪儿？老爷，快来救我！我在这儿！哎呦！大胆毛贼，敢到我史府惹是非！唐二宝，这个恩将仇报的狗贼，你敢劫持小凤？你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史文俊，你别过来！你再过来，我杀了他！二宝，你这个狗贼，你往哪儿逃？
惜呀！小凤姑娘仅在这世上活了16年，便不明不白地死在了刀下。我的女儿啊！冯大人，宋慈，你简直太可恶了！你既然已经知道小凤姑娘是被唐二宝所杀，那你为什么在这傀儡戏中故意将情节演变成亲生的父亲杀害女儿呢？在圣上面前你装神弄鬼，你这不是有意的戏弄薛大人吗？吴苗水，我借傀儡之口道出真情，有何不同？这话说的也是。小凤死因既已查清，我还是弄不清，这事与史文俊通敌案有何联系？圣上，史文俊之罪不在他是否误杀一个小凤，而是重在他私通敌国，蓄意谋反。宋提刑，你为一个叛国之臣推卸罪责，你居心何在？启禀圣上，有因必有果。小凤被杀，正是诬陷史文俊卖国通敌罪的原因，是吗？唐二宝在石府误杀小凤之后，急火赶至醉花楼向沈彪复命。沈彪听说小凤已死，大惊失色，便和盘托出真情。那小凤乃是薛大人的至亲骨肉，唐二宝为推卸责任，于是编出了小凤死于史文俊之手的谎言，又捏造出了什么被史文俊欺凌的狂语。薛大人何其恼怒，欲对其实行报复，以泄怨火。于是，编造罪名，串通口供。经吴苗水大人一番审理，便定了史文俊大人一个叛国通敌，打入天牢。薛大人，薛大人，你听听，圣上你听啊！宋慈他完全是信口雌黄，自说自话。吴苗水，唐二宝被我捉拿在案，有呈堂证供。如果你不信，我们可以当堂对证。如你所说，我薛某因为小凤被杀，便对史文俊怀恨在心，图谋报复。那么史文俊投敌，有亲笔书信为凭，又怎么解释？是啊，史文俊与敌国私通情报书信，连他自己都不能否认。不管你宋大人再怎么多方狡辩，百般庇护，史文俊这一条罪名，你永远也抹不掉。启禀圣上，若说这2封信的确是本案的难点呢。宁公，圣上，宋慈这里有2篇文书，一篇是史文俊叛国通敌的物证，这上面白纸黑字写得明明白白，有此物证在，史文俊叛国通敌便铁证如山。再有，这张字条上有4句半通不通的诗文，那么据吴大人说，这便是我与史文俊串通的口供。哼，圣上，不过就笔迹而言，无论是史大人还是我们都确认无误。哼，既然已经确认无误，那你还强辩什么呢？是啊，各位大人，这确实使宋某陷入谜团。冯大人，如果这个谜团不解开，史文俊叛国通敌的罪名就无法排除，我与他串供的嫌疑也无法洗清，也是苍天有眼，疏而不漏啊！圣上，昨夜宋慈在狱中阅卷，承蒙夫人前来喜伤，是我一时不小心将这张字条落入水中，情急之下用火烧烤，谁知这一烤一湿之间，竟揭露了一个天大的秘密。这是重要物证，毁不得，毁不得呀！你看出什么了？我看不出有什么异状。圣上莫急，来呀，取清水来。
圣上请看，这是一张写有字迹的纸张，出自同一人之手。我们现在把纸张浸入水中，看看会怎样。诸位大人请看，纸张浸入水中之后有怎样的变化？哎，怪了！原先是一张整纸，怎么放在清水里泡成碎片了？父皇，菊儿已经明白了其中原委，果然是手段高明，做得十分巧妙。这张纸原是被剪裁过的，是由许多小碎纸片拼贴而成的。这些小碎纸片上原写有字，经过拼贴烘干，复原后变成一封信了。启禀圣上，如此这般，史文俊叛国通敌的物证就做成了，那么我与他串供的罪证也做成了。薛大人，吴苗水，你干的好事！你欺君罔上罪大，恶极陷害忠良，险些造成了一桩大大的冤案，你该当何罪？圣上，来呀，把这狗东西抓起来，推出去斩了！圣上，圣上饶命啊！圣上，这绝非我吴苗水所为。圣上，是他指使我干的。圣上，圣上，薛爱卿，圣上。圣上，宋大人，宋大人，冯大人，冯大人，圣上，圣上，那2份伪造的书信都是薛大人给我的，因为薛大人和史文俊多有交往，宋慈又是他的女婿，所以他才留存了他们的手迹。薛大人不但擅长书画，而且精通装裱。我是听从于薛大人的指令行事，这全是薛大人亲手制作的呀！圣上，薛大人把我从一个边远的小县调进临安任为知府，薛大人有恩于我，所以在下不敢不从，不敢不从啊！吴苗水。你这个忘恩负义的狗贼！薛大人，死到临头，我顾不了那么许多了。薛大人，当着圣上的面，你要说一句实话，这件事情是不是你指使我干的？薛大人，你不能让我一个人担着万劫难逃的罪名啊！薛大人，圣上，圣上。薛大人，薛兄，事已至此，你就不要再硬撑了，赶快向圣上求饶吧！啊！圣上。薛大人入朝为官几10年，为大宋江山呕心沥血，克己奉公，朝臣中享有威望，众口皆碑呀。眼下一时为了骨肉亲情，铸成大错，犯有重罪。圣上，看在他以往的功绩和多年的君臣份上，求圣上饶恕他这一回吧。来人呐！在。将薛挺松拿下，押进大牢，听候发落。是。
老爷，总算出来了。石大人，我在这儿待了大半辈子，你还是第一个从我们这个天字号大牢里走出来的呀。这回喜冤出狱，多亏宋大人相助啊！哼，我石某为大宋朝廷立战功无数，这次是受小人诬陷入狱，何罪之有？啊？无人可谢。上旨到，罪臣薛廷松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吏部尚书薛廷松诬告史文俊一案，业已查明审清。薛廷松为主犯有重罪，按律当斩。故念其为官多年，为朝廷立下赫然功绩，功罪相抵，免去死罪。设牢狱之苦，着革去一切公民，遣返原籍，闭门思过，永不录用。钦此。薛廷松，圣上免你死罪，又赦你牢狱之苦，还不赶快谢恩？谢圣上，不杀不官之恩。各位大人，多谢前来送行。父亲身体不适，不能冒风寒，玉珍代父亲向诸位道谢了。玉珍，玉珍。回去吧，父亲现在谁都不想见。玉珍，你护送父亲回原籍，安顿妥了，什么时候能返回？我这次随父亲返乡，从此将日夜陪伴于老父亲身边，端茶递水，在他老人家左右。夫君，玉珍此去，只怕要到父亲100年之后，才能再回到你的身边了。玉珍，你是说你不再回来了？父亲落得如此境地，无依无靠，孤苦伶仃，身边一个亲人都没有。我这个当女儿的，怎么能撇下他一个人不管呢？官人，英姑是个好姑娘，她会好好照顾你的。夫人，请转告老岳父，一定要说“善”字珍重啊。该说的话我都说了，你回去吧。薛大人，你怎么连脸都不露一露啊？沈兄，一路平安。